觉得应该是要让孩子明白说，其实你今天虽然是一个孩子，但是你有可以你担负的责任，你有你可以分担的部分。所以当你完成了你应该做的事，比如说学业功课之外，其实你接下来做的事不是玩，你应该来分担家事。这是我给我小朋友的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你必须来分担家事，因为这个家你有使用啊，它也保护着你成长，所以你也要对它付出你的关爱。那其实你分担一点家事，爸爸妈妈就可以轻松一点点。各位好，欢迎来到大爱会客室，为您推荐的好戏《幸福魔法师》。今天邀请到的这两位呢，是在剧中就是饰演詹馨媛还有林小燕夫妻的，欢迎淑珍。主持人好，全球大爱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淑珍。欢迎唐峰。主持人好，全球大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唐峰。在今天这一集当中，我们跟淑珍开玩笑说，很难得看到你整个情绪哦，跟其他的表现不太一样，是因为脑下垂体肿瘤必须要去手术。你怎么样去诠释，或者是你自己感受他的心态，面对他自己这么多奇奇怪怪的病症？我觉得就是因为他从小就是病痛一直没有断过，所以他对于病痛这件事情他是感受非常深刻的。他觉得即使你周遭的人再怎么真心的为我担心为我担忧，我的病痛也不会比较好。所以对他来说就是，那与其这样就是担心跟担忧我一个人来承担就好，你们都不要替我担心，因为担心不会让事情更好。那但是在小燕师姐的心里，她唯一担心的是如果他今天真的因为这个手术而离开了，那他的家人怎么办？那么小的孩子怎么办？先生就是所有的食衣住行全部都是我在一手照料的，那先生怎么办？对，他担心的反而是这个。我在戏里头看到哦，因为他就是常常会学说啊，反正看医生我就自己去，要开刀就自己去开。他不习惯很主动的去跟自己的另一半讲的时候，自己身为一个女生一个太太，你觉得她的做法你是支持的吗？干嘛这么硬都不要让人家陪伴，对不对？我觉得小燕师姐真的很不像一般的女生男生都好啦，就是一般的人一定你会跟另外一半讲，一起商量，那这个刀要不要开，我们要不要换家医院，要不要找个医生再检查什么。我觉得可能有一部分是因为他知道馨媛师兄比他还更害怕讨论这件事，就是找他可能我还要安慰他。对，那有另外一个原因，就是因为小燕师姐太习惯跟自己的身体相处了，她可能觉得我今天能活着一天，我就是捡回来的一天了。小时候的那个罕见疾病到现在都查不出原因嘛。对，但是我不得不说，我没有很认同这样的说法，因为就是其实我觉得夫妻你瞒着他反而更担心，他反而更不知道状况。对，所以我们都说其实心疼的是旁边的人。对，你觉得馨媛师兄听到他就是这样子轻轻的说这里的时候，馨媛师兄他的震惊跟生气，基本上就是我们在过程里面，他就是充满了很多的担心。因为那个担心到就是说，因为前面就有一两次这个案例嘛，那再就是说这次你又一次来，而且你也不跟我讲，那一定是会发脾气的，而且也很难的，就是说在这一次过程当中很清楚表达是你一定要说，我才知道我怎么做后续的事情，不然我根本不知道。对，就算说我们要去医院，你还是要跟我讲，因为那是我的问题。可是现在是谈你的事情啊，对啊。我倒是觉得，小燕师姐虽然是比较没有让馨媛师兄担心，但是她会跟青梅讲。不过我在这里看到青梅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祝福的方式，她带她去买帽子。我记得我在看这一段的时候，我在想说，为什么她突然说给我找你爱姐收在去买帽啊？我突然体会到了，原来姐姐是用这种方式来告诉小燕说，你一定会回来啊。你觉得小燕那时候的心情有没有去认知到姐姐是这样子在祝福她？有哎，其实这样子正面的，祝福的力量其实是小燕师姐最需要的。对，她反而不是要身边的人的担心，她最不喜欢的就是看到这些担心。对，所以其实姐姐的那个祝福，要她漂漂亮亮的出院，要她就是还她一个漂漂亮亮的妹妹，这样子的一个心情，其实小燕师姐是非常感动的。所以他们两个真的是互相了解到，说什么话、做什么事情都很对味，对不对？在这里，我们又看到了两个小孩子对妈妈的一种体贴。在里头，你觉得这一对夫妻到底给孩子什么样子的一个
教育的方式，以至于说其实两个孩子也跟着他们一起很坚强。我觉得这个真的要引述一下，就是说曾经有人讲过，不管你讲什么，就是说你所做，做你所说，他们就是这样个性。那因为如果其实从小孩子可以看出爸爸妈妈的个性是什么，那其实从这样的一个生活里面，我就非常清楚知道，就是说因为新元师兄跟小元师姐本身就是一个孝顺的人，想必小孩子一定会如此。而且再来就是说，其实两个人的学历并没有非常高，他们也没有说我要给你多么丰富的知识，他们只是跟他讲说你可以拿我做个参考，可是只要我做错的地方没关系，我们看怎么调整。可是如果说你礼貌没有做好，尊师重道你没有做好，那对不起，我必须要严厉的对待你。我觉得这个是以现在来讲，就是每个家庭都需要的一个基本而已。这只是一个很根本的一件事情，他并没有把它特别说哦多了不起，没有。我觉得这是很难得可贵的。我觉得这跟一般家庭比较，我觉得需要学习的地方比较不一样哦。我们常都会希望说自己孩子能够在我们能力所及的方式之下，尽可能的去照顾他们。可是我觉得现在有些父母亲另外一方面就说，哎，我的孩子到底什么时候可以懂得自己照顾自己。其实我看到小燕师姐他们夫妻俩可能跟孩子的互动，尤其是小燕师姐三不五时可能都生病啦、住院啦，其实孩子可能多多少少都要学习怎么样去面对这样子的一个状况。你觉得你自己会怎么样训练孩子也要懂得照顾自己，甚至是去体贴爸爸妈妈的情况？其实小朋友我觉得应该是要让孩子明白说，其实你今天虽然是一个孩子，但是你有可以你担负的责任，你有你可以分担的部分。所以当你完成了你应该做的事，比如说学业功课之外，其实你接下来做的事不是玩，你应该来分担家事。这是我给我小朋友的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就是你必须来分担家事，因为这个家你有使用啊，它也保护着你成长，所以你也要对它付出你的关爱。那其实你分担一点家事，爸爸妈妈就可以轻松一点点。对，就是我也会让他知道，就像有时候吃完饭，就是我就是他可能离开餐桌，他就没有收，我就说宝贝，我们家没有仆人呢，你可能要自己拿去放。对，就是他就会知道说，其实这本来就是我应该做的事，不是爸爸妈妈应该为我做的事。对，其实这是训练孩子一个承担责任跟明白，就是在家里面付出也是他们应该做的事。可是我觉得现在有些父母亲呢都会以为小孩子还不懂。唐峰，你会这样吗？你说我对小孩吗？对，你会觉得，因为我们也有时候跟同年级有孩子的父母亲在聊的时候，他说啊，他这么小不懂，不太懂啊，你会觉得吗？不会耶，因为我从小大部分都是自己了，因为我家里面长子，所以我必须自己做很多事情，包括我可能小时候我就不需要带小孩。那像我在带着自己小孩的时候，如果因为他现在才两岁嘛，那可能真的不懂。可是其实我觉得那不是的，你在跟他讲会听，他很仔细听，听了之后他会做。然后呢，当你跟他讲什么是不能做的时候，他会偷偷的试探到底真的还假的。可是你再一次跟他讲不行，他知道。所以我真的不认为小朋友不懂，他其实比我们大人还要精明，因为他学习的速度是比倍增的速度在增长。而且现在资讯这么发达，所以这是不可能不懂的。所以我就跟我老婆讲，我说哈，有的时候你用讲的，可是真的没有办法，他故意使性子的时候，你再来严厉，那还可以。相信剧中我们所看到的嘉云啊、嘉怡啊，也是有同样的心去了解父母亲。好，那所以其实这一家子虽然身体上面的病痛是有的，但是心灵是非常非常富足的哈。那当然喽，这个我们说啊，生命无常，有时候明天先到或无常先到不太知道的。那在新元的这个妈妈呢，其实身体也不是很好，可是呢，就因为一罐不知名的药，就可能会夺走新元妈妈的生命，这也会让这对夫妻陷入了一个非常悲痛的一个情绪当中，会是如何？请大家明天继续收看《幸福魔法师》，也感恩两位今天的分享，感恩，感恩。感恩您收看今天的爱会客室，我们明天见。